在这片古老的土地上，隐藏着一个被时间遗忘的秘密。一次偶然的发现，揭开了一段尘封的历史。在1972年的内蒙古赤峰市，一片开阔地上，众多考古人员云集。此处新近发掘了一座规模空前的宏伟墓葬，推测可能是某位显赫皇族成员的安息之地。不久，专家们在墓穴里发现一口孤零零的棺木。异常的是，墓室内并无其他陪葬物品。当大家共同启开棺盖时，惊愕的一幕出现了：棺内躺着一具女尸，身上竟穿着缀有珍珠的金丝龙袍，其价值据考古学家估算，至少在人民币1元以上。而且这具女尸头戴嵌满宝石的赤金凤冠，周遭还散布着无数珍稀珠宝。令人不解的是，在古代一个女人如何能穿上龙袍？在大家还没来得及探究女尸身份之际，更惊人的发现是，这具遗体不仅完整无腐，而且皮肤吹弹可破。这座墓穴的女主人究竟是谁？她为何能享有穿龙袍的殊荣？尸体又是如何保持数百年不腐呢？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揭开这个谜团的答案。1972年的内蒙古赤峰市巴林右旗，一位老农在田中遭遇了一件怪事。他花费了3天时间，用牛车辛苦地灌溉着农田，却发现水消失的速度异常，远远超出了正常的灌溉所需。老农心中充满了疑惑，因为他的田地本应在2天内就能完成灌溉，而且他曾仔细检查过，并未发现任何漏水的迹象。那这水到底去哪儿了呢？在田间巡视时，老农注意到了一个不寻常的现象，水面上不时冒出细小的气泡。这些气泡在烈日下几乎难以察觉，但老农的直觉告诉他，这可能是问题的所在。他拿起铁锹，在气泡冒出的地方开始挖掘。很快，他发现这里的土壤异常湿润，尽管漏水的情况并不严重，但长时间的渗漏让他决定必须封堵这个源头。挖掘了约2米深后，老农发现土质变得坚硬，一抹灰白色引起了他的注意。他惊讶地发现，这并非泥土，而是混凝土。更令人不解的是，混凝土上有一道细小的裂缝，水正是从这里渗漏的。老农试图用铁锹轻敲混凝土，以测试其硬度。然而这一敲却引发了意外，裂缝突然扩大，发出咔嚓一声，老农吓得赶紧爬出土坑。紧接着，裂缝处传来了噼里啪啦的声音，土块开始崩塌。突然间，一声巨响，地面坍塌出一个大洞。老农惊慌失措，急忙逃离现场。过了一会儿，当一切恢复平静，他小心翼翼地回到坑边。他心中充满了疑惑，这里既没有雷击，也没有地震，地面怎会无缘无故坍塌？他回想起这片山路曾发现过古墓，意识到这可能不是一个简单的事件，于是立即报警。派出所来了2个民警，在仔细观察现场后，发现地面大面积凹陷，看起来十分不平常。紧接着绕着周围走了一圈，这才发现凹陷的一端有一个圆形入口。有了这个入口，地基凹陷的原因似乎就走向了另一个方向。难道地下埋藏着什么？民警立刻就向当地的文物局通报。赤峰地界在辽代分属首都上京的临皇府和陪都中京的大定府，也是古代贵族墓葬很多的文物区块之一。文物局接到消息，第一时间派出了专家组勘察。根据山坡上的裂口与现场大面积的凹陷情况，专家判断下面很可能有一片古建筑。因为年代久远，地基沉降，所以才会造成地面的凹陷和裂口。有了这个猜想，考古队立刻进行测量和勘探。果不其然，这里面是一座庞大的地宫，属于是陵园建筑。整个古墓呈长方形，东西宽45米，南北长105米，总建筑面积超过5000平方米，
一个国际标准足球场占地面积是7140平方米，足可见该古墓之宏大。而辽代墓葬，无论哪个等级的贵族，面积都不可能达到如此巨大的程度。有专家当场提出，这一定是一座皇家墓葬，这会是辽代某位皇帝的墓吗？根据以往的考古经验，除了帝王的陵，就算是公侯贵族的墓葬，大概也不过如此。这就使得大家对这座墓主人的真实身份好奇了起来。带着疑惑，专家展开了进一步的发掘工作。除去外面的覆土，露出了墓穴的大概样貌，专家们就否决了这个可能。从墓的形制来看，只能是相对不算久远的清朝建筑。而且在对古墓进行系统性的发掘过程中，发现了在古墓周边存在很多各式各样的盗洞。这突然出现的状况让专家们大失所望，毕竟被盗墓贼盗过的墓葬，不光里面的文物可能会空空如也，而且研究的价值也会大大降低。但是这些毕竟都只是猜想，里面真正是什么样子的还不得而知，所以还是得继续发掘。经过一段时间的发掘，专家对墓葬周边也有了初步的了解。这座墓四周的围墙都是用石砖砌成的，正中央中轴线上还有前后大殿以及碑亭。遗憾的是，碑亭上的石碑已经损坏，现在仅存了一个龟爹，龟首面向南方，两侧还有3个偏殿。古墓位于亨殿之后，占整个建筑面积的1/3，并且地面上是用高大的砖砌成的薄顶，四周墙壁用着整齐的长方形白石条垒砌而成，缝隙中填满了白灰。如此规模的墓地很可能是清代某位王公贵胄的陵寝。几名考古专家心里却是疑惑起来，根据史料记载，这个地方是没有清朝皇室成员的呀。但是大墓的整体构造是一座宫殿样式，宫门、碑楼、厢房、享殿、配殿、大宝顶、小宝顶一应俱全，仿佛是从北京的清朝皇家陵墓照搬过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古代许多陵墓都会刻有墓碑，以彰显墓主人平生的丰功伟业。但可惜的是，经过岁月的侵蚀，这座古墓的墓碑早已破败不堪，上面的字迹更是无从辨认。即便如此，考古人员依旧将墓碑碎片拼凑保存，方便事后研究。更多的信息只有等打开墓室才能知道了。随着发掘工作的深入，墓室的入口也慢慢地出现在了大家的眼前。当大家进入到墓室里面后，果然不出所料，墓室被破坏得相当严重。从表面上看，墓内似乎已经没有什么珍贵的陪葬品了。专家们小心翼翼地寻找了很久，都没有找到一件珍宝，这实在是令人遗憾。这个墓穴早已被盗墓贼光顾过了，难道已经被彻底洗劫一空？找不到任何有价值的陪葬品来进行研究，该如何确定墓主人的身份呢？正在这时，一位专家提出了疑问：目前清点过的所有盗洞都不是很大，按理说这么大的棺椁是运不出去的呀。一语惊醒梦中人，其他人纷纷反应过来。有人提出，也许公主下葬时，她的家人已经考虑到了盗墓贼的问题。有没有可能这是个墓中墓？有人大胆地提出了这一看法。经过专家们的讨论，工作组最终决定继续开掘作业。功夫不负有心人，随着大家的仔细检查，在几天后，这座大墓终于要揭开神秘的面纱了。就在专家们心怀可惜地清理墓室时，突然他们发现墓室最后面的一堵墙是空的。在技术设备的加持下，专家们确定了陵墓背后有一座密室，原来这是墓中墓的结构，希望这座密室里的东西能揭开整座陵墓的秘密。密室打开后，一股浑浊了几百年的阴森凉气向考古专家袭来。他们发现密室不大，总共面积不到50平方，8米长6米宽4米高，非常隐秘。
密室墙壁更是用珍贵的石材垒砌而成。专家之所以感受到渗人凉气，不仅因为四周封闭的环境给其心理带来了压力，还是因为整座密室四周全部为大理石垒成，隔绝了地面的热气。原来前面的墓室只是用来蒙蔽盗墓贼的，墙后才是墓主人真正的安眠之地。显然，这一举动成功地欺骗了盗墓贼，他们没有发现这个密室。虽然外面已经被盗，但密室里的东西仍然保存完好，而墓主人硕大的棺椁就存放在密室的正中间，棺木南侧和东侧都放着一个骨灰盒。专家们经过讨论后一致决定打开棺椁，棺木被打开后，一幅惊人的景象展现在专家面前。考古学家们合力打开棺椁，随之而来的却是长久的沉默。一位考古学家惊讶地说：“不可思议，简直不可思议！这座女尸竟然没有丝毫腐朽的痕迹。墓主人的尸体保存得相当完好，棺中摆着各种各样数不清的奇珍异宝，一件一件将墓主人包围起来。她呈仰身直肢的姿势躺在棺材内。女子身高大约为155厘米，皮肤因为年龄的原因有所松弛，但仍旧保持着去世时的光泽，就连身体上细小的毛发都没有脱落。令人惊讶的是，她乌黑的头发竟然没被氧化，还保留了近75厘米的长度。有位胆大的专家用手指按了按尸体的皮肤，竟发现还有弹性，令人惊异。当专家们的视线开始从女尸的脸上移开后，一件龙袍样式的吉服再次引起了他们的震惊。女子头戴凤冠，其上缀有夜明珠、玛瑙石和各色翡翠，而珠宝上还细雕有祥云等花纹，十分精巧。而女子脖子上的朝珠总共有108颗，颗颗圆润饱满，朝珠最中间是一颗纯金打造的佛头，刚好放置在女子的肚子处。最令人惊讶的是，她身穿8龙金袍，袍子走线全部为金丝，穿在身上的那件龙袍是明黄色缎底，石青色袖口，上面用了无数颗米粒般大小的珍珠，绣出了8条团龙图案，而且前胸和后背处的团龙为五爪正龙，两肩和前后下摆则是五爪形龙，8条龙中间还用米珠绣出了寿字。在陪葬品中，还有2件精美的清朝制长服，以珍珠、金丝、银丝等珍贵材料绣出了龙凤、花鸟和祥云如意等吉祥的符号。这墓主人身上所穿戴的光彩夺目的龙袍，让在场的考古专家们兴奋不已。莫非这是一个如同武则天身份一般的帝王陵墓吗？否则女子、龙袍这样的线索，在重男轻女的中国古代，人们很难将2个词语联系起来。她头戴凤冠，从龙袍的样式以及墓主人的长发便判断，这位女性应该是清朝人。但不管怎么看，她这身珍珠团龙袍都应该属于朝服，只有皇帝才有资格穿。但别说是清朝了，纵观整个封建社会，头戴金冠、身穿龙袍的女性下葬，在历史上也是史无前例的。翻阅相关史书，也没有找到关于穿龙袍下葬女性的记载。龙袍是天子的标配，而在历史上唯一一个女皇帝武则天都没有穿戴龙袍的权利，她也是自始至终都穿戴着凤袍的。可皇室之中，这个人为什么有资格穿着龙袍下葬？更何况她还生活在男尊女卑的古代，这也成了让此次考古行动中令人兴奋且琢磨不透的点。在这件龙袍身上也有一个非常奇怪的地方，那就是整件龙袍只绣着了8条龙。在古代龙袍的制作中，按理说都是要绣上9条龙的，可这里却缺了1条龙。初步猜测可能与下葬者为女性有关，何况她又不是帝王，不能穿戴9条龙的龙袍下葬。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种种难以解释的发现印证了专家们的猜想，墓主人身份不一般。专家们确定，
墓主人应该出身皇家，是某位皇帝的血亲。由于这是一座皇家墓葬，但因其地处赤峰这个靠近国界的地方，所以专家们一开始就猜测到，这应该是古代的皇家和边疆贵族联姻，将公主嫁到赤峰一带，死后埋葬于此。抱着这样的猜想，专家开始了研究。经过又一轮的发掘，他们在墓室中发现了一方残破的石碑，但由于上面的文字已经磨损变得模糊不清，所以未能通过石碑来确定墓主人的身份。这条路行不通后，专家们将目光放到了史料上。通过查询史料记载，专家发现在清代一共有7位公主嫁到赤峰地区，她们分别是固伦淑惠长公主、莽古纪公主、固伦荣献公主、固伦端敏公主和朔敬端公主、温格公主以及和婉公主。固伦公主的意思是皇后所生的公主，但并非所有的固伦公主都一定是皇后所出。在这7位公主中，影响最大且最有名气的当属固伦淑惠长公主，她是皇太极的第5个女儿，为孝庄文皇后所出，是顺治的同母姐姐。1648年17岁时嫁到赤峰，她死后被葬于巴林右旗。1966年其墓葬被发现，通过墓志铭石碑确认了其身份。随后专家们又查阅了大量的史料，他们不能从中直接查找到穿戴龙袍下葬的女性，那就查阅身份高贵的古代女性有哪些，看能否从侧面直击要害，找到答案的关键。而考古专家们也兵分2路，一部分查阅史料，一部分继续钻研古墓中的信息，看看能不能找到有关于墓主人的墓志铭，毕竟墓志铭才是最有力的线索和证明。这次发现的墓葬，经过专家查询多方史料，结合赤峰当地的地方志，再和墓中的陪葬品做比较后，初步推测出了墓主人的身份，即固伦荣献公主。与此同时，专家们又在墓葬中有了新的发现，2个用于存放骨灰的陶瓷罐，其底部刻有字迹，经辨认后分别是乌尔衮和林布，而这2人正是荣献公主的丈夫和儿子，也印证了此前专家的推测。固伦荣献公主出生于1673年，是康熙皇帝的第3女，生母是容妃马家氏。但是由于康熙的前2个女儿相继早夭，为了避免公主位分中空，康熙皇帝将弟弟的女儿接到宫中认为养女，也就是固伦纯喜公主，在康熙成年的女儿中排名老大。之后不久，容妃生下了康熙亲生的第3个女儿固伦荣献公主。由于父亲已经将堂姐认为女儿，所以固伦荣献公主在史书上只能称为次女。荣献公主出生后，被康熙封为和硕荣献公主。荣献公主是容妃的第3个孩子，在此之后，容妃又生下了3个孩子。据史料记载，容妃在10年之内为康熙生下了5子1女。在康熙皇帝的前10个儿子中，有5个都是容妃所生。但是除了皇3子胤只活下来之外，其余4个儿子均未活到成年。根据清史稿中记载的内容，容妃在13岁时已经生下长子承瑞，也许正是因为容妃的生育年龄太小，所以导致孩子的成活率不高。但是10年6胎足以证明马家氏容妃宠冠后宫，因此康熙对2人唯一的女儿也十分宠爱。但即便如此，他也难逃满蒙联姻的传统。1691年6月，康熙下旨将荣献公主嫁给蒙古巴林部札萨克多罗郡王的次子乌尔衮。虽说是满蒙联姻，但这个乌尔衮也算是清朝宗室之后，他是上文提到的固伦淑惠长公主的孙子，按辈分和荣献公主是平辈，而且也出了3代。这次联姻让乌尔衮得到了和硕额驸的封号。乌尔衮对荣献公主十分宠爱，夫妻俩恩爱有加，2人育有1子林布。
1704年乌尔衮承袭郡王爵位后，荣献公主的身份也更进一层，成为蒙古巴林部的王妃，地位尊贵。康熙对这个远嫁千里之外的女儿十分关心，不仅多次在北巡时与其见面，还曾数次允许乌尔衮夫妻回京探亲，这在康熙所有的公主中是绝无仅有的。从康熙40年起，17年内的时间里，康熙先后4次到巴林荣献公主府上看望女儿，并在那里先后住了10天。史料记载，48年圣公不遇，公主亲善问安晨婚不辍，40余臣未尝少谢。这段史料的意思是，康熙生病时，恰逢荣献公主回京，他亲自照料康熙多日，不分昼夜，直到康熙痊愈。这说明康熙和荣献公主父女感情极深。也正是这件事后，康熙力排众议，将荣献公主的封号由和硕公主提到了固伦公主。虽然还只有2字之差，但身份上的差别可不是一星半点。在清朝，和硕和固伦是皇室女子的爵位，类似于阿哥们贝子、贝勒、郡王和亲王。固伦在满语中有国家的意思，因此专指皇帝嫡出的女儿才能被封以固伦称号。很显然，康熙皇帝对荣献公主的晋升是不符合秩序的破格晋升。后来荣献公主的丈夫乌尔衮逝于军中，他在儿子的陪伴下度过了人生的最后几年。1728年4月，荣献公主在赤峰逝世，时年56岁。次年，她被安葬于巴林草原，现在的内蒙古赤峰市巴林右旗白因尔登苏墓，结束了这备受荣宠的一生。根据史料记载，固伦荣献公主去世后，雍正特地派人前去慰问，并下令修建了一座远超公主规格的陵墓，陪葬品更是琳琅满目，数不胜数。在清朝，公主死后一般是不允许与额驸合葬在一起的，而荣献公主的墓葬中放着乌尔衮的骨灰，很显然又是她得到的一次破例。虽然墓主人的身份已经被查明，但这也不完全能够解释为何荣献公主身穿龙袍下葬的问题。即使她生前深受康熙宠爱，但也没有达到身穿龙袍的地步。而且这件龙袍极尽奢华，周身所用珍珠达10万之数，上绣8条金龙盘踞。若按照清朝有关的制度惯例，荣献公主是不可能拥有龙袍的，那么就只有一种可能，这件龙袍是康熙在生前御赐给荣献公主所用的。这样一来就可以合理解释了。专家又开始查询史料，希望从中获取有关康熙御赐龙袍的记载，但几经查询也没有找到相关的记载。虽然没有查到相关史料，但有一点是毋庸置疑的，那就是荣献公主的这件龙袍肯定是康熙赐给她的。除此之外，没有任何理由足以支撑荣献公主身穿龙袍下葬。私制龙袍是不可能的，一旦被发现就会被视为谋反，一家都会受到牵连。而且以这件龙袍的做工来说，其编织之精细，物料之华贵，显然是皇室御用，所以这件龙袍毫无疑问就是康熙御赐给荣献公主的。解决了龙袍的问题后，下一个问题随即摆在了专家的案头，这就是荣献公主的尸体已经过去了200余年，为何会保存完好而不腐烂？其实这并不是中国第一次发现不腐女尸了，闻名全国的长沙马王堆汉墓中就出土了1000年不腐的辛追夫人尸体，这说明古人已经具备了一定的防腐技术。荣献公主后经专业人士测量，生前身高为156厘米，发辫长约75厘米，垂至腰间。在尸体为何历经200余年而不腐烂的问题上，专家给出了自己的见解。根据专家所言，这座公主墓由于地处荒凉的地带，气候本就干燥雨少，再加上当年修建坟墓时经过精心设计，避开地下水渗透，再利用土壤隔绝空气，达到密封的效果。不仅如此，
棺木的木材也经过处理，通常会选用樟木和松木作为木材，制成棺木后再用石灰和石膏在连接处密封，达到杀菌密封的效果。在这样多重条件的作用下，才使得容县公主的尸体能够保存下来。就此，容县公主身上的谜团已经被逐一解开，只剩下墓中出土的文物还未提及。其实除了这件龙袍，容县公主墓还出土了众多的随葬品。在衣物方面，容县公主身穿多层，但有的已经出现破损，完整保存下来的只有3件，一件就是珍珠龙袍，一件是深黄色8团喜相逢夹袍，一件是浅绿色的博古纹夹袍。这3件衣物每一件都各具特色，深黄色夹袍上纹样繁多，底部还有着江崖海水纹作为点缀，周身山下绣着上百只形态各异的蝴蝶，每只蝴蝶的花纹都有着不同颜色，整体表现出一种淡雅之美。浅绿色的夹袍以8个不同样式的花瓶为底，每个花瓶中又绣着梅花、兰花、牡丹等各种花纹，花瓶周围还有文房用品作为点缀，底部同样是江崖海水纹。可以说这2件衣物都不输那件珍珠龙袍，只是龙袍在封建时代所具有的独特意义，使得它变得与众不同。这3件衣物带来的文化价值已经远超其本身所具有的物质价值，专家们可以通过它们来研究清代皇家服饰的演变和发展。此外，墓中还出土了50多个纽扣，如金纽扣、琥珀纽扣、鎏金纽扣等。容县公主头戴的凤冠也是异常精美，其上珠宝点缀，让整件凤冠尽显华贵。不过令人遗憾的是，这件凤冠经过专家的仔细比对，发现本应该镶嵌在上面的部分珠宝已经不知所踪，只留下了几处凹凸的镶嵌处，让整件凤冠的价值打了个折扣。除去这些发现外，墓中的其余陪葬品也各式各样，有镶嵌着宝石的金色发簪、菊花类丝点翠珍珠簪，也有尽显华贵的项链戒指等。根据专家的估计，容县公主墓中出土的陪葬品其价值已经过1亿元，这足以说明容县公主生前深受宠爱。而相比于经济价值，这些文物背后所蕴含的历史和文化价值才是真正不可估价的珍宝。在古代封建时代，女性的地位很低，那些被送去和亲的公主虽然身份尊贵，但最终结局圆满的并没有几个。相比而言，固伦容县公主虽然没办法选择自己婚姻，但纵观她的一生，可谓平安顺遂，荣宠有加，她的确是一位非常幸运的公主。那么固伦容县公主的龙袍加身是否意味着即使在严格的性别等级制度下也有例外存在？这是否表明权力的性别界限并非不可逾越？那么你认为固伦容县公主身穿龙袍下葬的真正原因是什么呢？欢迎各位发表看法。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感谢各位观看，眼见中国与你下期再见。